Hello， 大家好，我是 Colin 建奇。上一期视频我们讲了如何确定你自己脚的尺码，咱们今天来聊一聊如何从旅行的角度上挑选登山鞋。首先我们要知道，登山鞋一般分为三大类。第一，高强度登山鞋一般比较高，鞋底比较硬。第二，低强度登山鞋一般比较矮，鞋底比较软。第三，中等强度登山鞋，也就是高矮软硬都适中的，这种也是我最喜欢的。在这儿我给大家一个非常直观而且简单的概念，就是你觉着你的脚在这次旅行中干的活越多越吃力，你就需要越高强度的登山鞋。你觉着你的脚在这次旅行中干的活越少越省力，你就需要越低强度的登山鞋。还有很多中等强度登山鞋，那就是看你自己个人的偏好了。在这儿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这种看似全副武装的登山鞋就好像是可以带你去跋山涉水的越野车，虽然看着有些重，但长距高强度徒步的时候反倒省力。这些矮而软的登山鞋看似舒服，其实它们就是在短距并且简单徒步的时候舒服。别看它长得轻，长距徒步的时候真不一定省力。而我们要如何定义我们将要去徒步的线路的强度是一个学问，咱们现在就来聊一聊。我们要从三个条件出发。第一，徒步线路的距离。第二，徒步线路的难度系数。还有三，背包的重量。好，我们现在知道了有三个条件，咱们现在细说每一个条件。第一，徒步的距离，差不多单日徒步距离小于8公里是低强度，8到16公里左右为中等强度，单日徒步达到16-17公里以上就会被认为是高等强度了。第二，线路的难度系数，像这种难度系数就是简单平坦大道随便你走，这种就是中等难度，坡度不是很陡，有些时候会有一些泥泞或者其他种类的复杂地形，这种呢就是高强度了，经常会有持续的超级陡的上坡，而且路面有些时候会有碎石、细沙、树根等复杂地形，如果下雨的话就会更难走了。而第三点呢，就是背包的重量。一般来讲，你要是只带2瓶水、1点零食的话，放到这种背包里，那就是低强度。如果你加上你的摄影设备或者其他的设备，然后放到这种背包里呢，那就是中等强度。而你要去 backpacking 的话，你要带上你的帐篷、睡袋，还有简单炊具之类的话，然后放到这种 backpack 里面，就是高等强度了。还有就是我说的这些强度呢，是按照正常非铺装地形徒步运动状态下3公里每小时的速度来说的。好，现在大家都应该知道什么样的徒步旅行为高强度，什么样的徒步旅行为低强度。现在建奇再给大家讲一讲，为什么从哪能体现到高强度登山鞋是为了高强度徒步需要而设计的，而低强度登山鞋呢看着就比较简单。现在我又得给大家举个例子了，比如这个线路的难度系数就比较高，经常有这种碎石、土、树根和超级陡的斜坡在一起的路段，而上下陡坡的时候，由于山是斜的，你的脚和身体就会经常形成一个要么这样要么那样的夹角，而这个夹角的位置绝大部分就体现在脚踝这里。来给大家做一个直观的对比，这一双是我的一双山地跑鞋，不是登山鞋，但是其实都一样，我拿它来做低强度的登山是完全 OK 的。这一双呢是一双中等强度的登山鞋，而它高出来这一块呢就叫做 ankle support， 也就是脚踝支撑。而当你走在难度系数比较高的徒步路线上的时候，这个部位就可以起到一定的作用了。刚才我们提到了鞋腰的高度对于你的脚踝支撑有什么作用，现在来咱们看一下鞋底的刚性或者说是韧性，从高强度登山鞋到低强度登山鞋有什么不同。高强度的登山鞋鞋底一般都不会容易弯曲，或者说是刚性比较强。在这儿我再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大家就知道为什么会这样了。比如这段山路就很难走，有些时候我的脚真的就只能找到像这个椅子脚一样大小的位置才能继续往上登上去踩上去。这会儿大家就可以想象到穿着一双高强度登山鞋，只要你的前脚掌稍微搭上去一点，然后从鞋子上来的支撑就会很容易帮你带上去。但如果你穿着一双低强度登山鞋，碰到相同的路况，你大腿小腿就会发力很多你才能上去。
而这会儿高强度登山鞋看上去比较重，其实在你做高强度穿越的时候，你走的每一步它都会为你节省一些体力。刚才咱们聊到了高强度登山鞋一般来讲它的鞋底不容易弯曲，现在在鞋底上有另外一个概念，就是高强度登山鞋当你的脚穿进去的时候，你的脚会觉得鞋底不是很软，比较硬。这样的话呢，在你长距徒步的时候，比较硬一点点的鞋底会为你省力。很多人可能就觉得不对，我觉得软鞋底才舒服才省力，那为什么硬鞋底才省力呢？咱们现在来聊聊。如果大家走在沙滩上，一开始可能会觉得走在软沙子上会觉得更享受、更好、更舒服，不过你在走的每一步的时候，你的脚其实都用了很多力气来蹬开这些沙子，无论是为了往前走还是为了保持平衡，你都多费了很多力气。在这种条件下走50步还行，你走5公里试一试，想象一下会不会很累。而低强度的登山鞋的鞋底也是这个道理，只不过没有这个明显。现在想想是不是在这种比较硬的沙子上走5公里会更加轻松一些，这就是为什么稍微硬一点的鞋底会更适合长距徒步。好，现在我给大家总结一下，刚才我提到了很多有关于高强度登山鞋的使用场景，就是想告诉大家，如果你不会去爬那种山或者那种路段的话，高强度登山鞋你是用不到的。国内绝大多数的景区里的路也铺得特别好，徒步距离比较短的话，还是选择中低强度的登山鞋比较舒服，因为会少一些束缚感。现在大家都应该知道如何从旅行的角度上来挑选登山鞋了吧？下一期视频我们来谈论如何试鞋，我们下期见，我是 Colin 剑奇，拜拜。